好，同学好哈。那我来讲一下我们这个礼拜的作业是什么哈。那跟上个礼拜一样，我们这个礼拜一样是要教声音档，而且有2个声音档要教。首先呢，请同学看一下我们的这个作业说明。你要先打一个叫做毕业感言，那你要先报上你的名字，那把你的感谢的目标的人，或者是你要感谢学校什么样的一个地方，你就自己发挥，然后请多说一点正向的，不要出现一些不雅的文字哈。好，那像老师这样子，先把我们的毕业感言打在记事本上面。那同学一看的话，这个文字一定超过30几个字，所以是希望同学打30到50个字。如果说太少的话，可能只能加个2分。那打完毕业感言之后，请同学呢就把它给复制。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个礼拜呢需要用到2个网站。第一个呢是要把你的毕业感言把它转成我们的影音档，语音档。第二个呢是要把毕业感言这个录音档呢把它加一些特效。首先呢，我们去这个网站叫做雅婷文字转语音，我们点一下它。那准备好你的毕业感言，把它复制起来，右键复制，好，把它缩小。那这个网站很简单男生可以选择加好这个方式，女生呢可以选雅婷。那我就把这些字先删掉，按 Delete， 把刚刚的字右键把它给贴上，所以你要事先想好。好，那你看一下这个地方它超过了100个字。所以它的规定上限的是100个字，所以你还必须做个修改我就简单改一下。好，那经过修改之后，已经少于100个字的，那在下载之前要先试听，试听完才能够下载音档。所以呢，现在是不能下载的要先点播放试听。好，我们就点下去，它会来处理一下。我是宣德老师，天下没有不散的筵席。我将带着满满的祝福，前往人生的下一个里程碑。好，那播放完之后，就请同学选下载音档。那一样，请你呢就去我们的电脑里面去抓这个音档。好，从这边有个叫做下载的地方，这个我就把它剪下来。那老师统一放在我们的这个资料夹里面才不会那个看起来比较混乱一点好，把它贴上。好，这是第一步骤。那第二步骤呢，要用到第2个网站，请你把它关掉原本这个网站，然后请同学点第2个网站，叫做加一些音效变更器。好，先点它，这边也有教学档，同学看一下教学档好，我2个都打开。那这个网站其实也蛮简单的，所以你要先完成第1个毕业感言这个声音档，然后才从这边去传声音档，然后选一个效果就结束了。所以说，同学看一下这个地方呢有一些简单的说明，有没有？上传声音，选效果，然后就把它给下载下来。那这个网站还要讲一些这些图形代表什么特效，有一些可能就根本听不清楚，所以说可能不适合。你要试试看找一个能够清楚的声音，这样比较适合。有些可能是搞笑的，或是比较有趣的好，那我就选了。来，首先把刚刚的选上传声音。好，刚刚的毕业感言我们把它传上去按开启。他说已经成功了，现在可以选择一些特效来下载，对不对？那我们看一下比如说我选的是这个音速小子，顾名思义嘛，就是它会变快已经听不懂他讲什么了。那其他呢，像这是变慢的。好，乌龟。我是宣德老师。这个可能也不适合。那时钟是倒转的。那这个成龙呢？好，我们看一下。我是宣德那时手老师。好，它是有点跳帧效果，所以其实你要去试试看哪一个比较适合自己。好像这个外星人呢，一样就听不清楚咯。好，所以呢，每个你可以都试试看。那要找到一个至少要听得清楚的。那这是水中的讲话。
我是宣德老师，天下没有不散的宴席。好，看起来勉强还可以哈。好，那机器人呢？哦，也是蛮糟的哈。好，那现在呢，我就选这一个可爱的这个花栗鼠吗？好，我们看一下。我是宣德老师，天下没有不散的筵席，即将毕业了，我要感谢忠义国小所有教过我的师长，传授我许多宝贵且实用的知识，还有我的好友们，谢谢你们每天陪我。老师就不听完了哦。好，那请同学呢自己在家里面听完之后，那就可以选这3个点点，把它给下载下来。好，选3个点点，然后选下载，这样就得到第2个音乐声音档哈，就是我们的那个变声这个声音档，就是我这边指的这个变声音效档。所以有这2个档案，好，我们先把它抓出来哈，一样从本机的下载这边去找。这个打明是没有按照你的规则哈，我们按右键把它贴上。好，这2个档案就可以传到我们的 Google Classroom 上面。那就请同学按照我们之前的方式把档案传上去，或者是你要用那个 Google 表单这边也可以哦。这边点一下。如果你是用笔电或者是手机的话，你可能没有办法存在电脑的桌面上，你就把它选这边打你的班级座号跟姓名，然后这边可以选上传你的声音读音档跟变声那个音效档，或者你要用拍照方式也可以，所以3个都可以传，你就自己做一个决定。好，那所以呢，我们今天主要目的是要传2个音效档、音乐档，第一个是我们的那个读音档，第2个是利用毕业感言读音档把它做一些音效。如果说你只能做出1个的话呢，那我们就只能加3分；2个都有教，我们就加6分。那请同学试试看。好。